Hello， 大家好，我是吴阿哥。有看到我身后这台跑步机吧？还记得我去年有写一个梦想版，说要一天可以跑10公里的体力吗？今天呢，就跑给大家看。可是单纯这样跑有点太无聊了，所以今天我就全副武装啊！可是全副武装呢，是我在生存游戏上场玩的全装，不是一般阿兵哥的那种全装。好，我们话不多说，直接开始 ，Go！好的，我现在穿这样子，然后在跑步机上面，看一下，跑步机上面。好的，我们现在已经开始要迈向10公里了啊！那先让我走一下，暖身，可能走个差不多500公尺好了，还是400公尺就开始跑了。我没有这样子试过全装，然后跑10公里，上次都是徒手跑步，然后穿运动服这样10公里而已。OK， 那我们就先走。好了，现在好像暖身感觉有点够了哦。再拍一下1.18，180公尺。这边0.19代表0.20了。它代表已经200公尺了，好，200公尺走够了，暖身够了，我们现在就开始，好，从4.5，好，4.5，我要加速到10，从这边跑，好，这个跟一般的徒手跑步不一样嘞，因为现在穿全装，然后还带一支枪，那个身体的挡坏环，然后枪又一直晃，装备一直晃，我不知道今天可不可以真的跑完10公里，没关系啊，先跑再说。买跑步机一定要前面夹个电视或夹手机，你才可以跑得下去，要不然跑的过程当中非常的无聊。
已经到7.28公里了，还有2.72公里。我觉得我现在已经开不行，但没关系，我们用走的，你看手放，剩下一点点了。休息要不然快12点了。哦，卡条。我觉得应该会有拧出水，有嘞哦，有水呢，哦，好多水啊，好湿啊。那今天结尾呢，我是隔了2天才做这个结尾的。那大家看到刚刚我有在拍我早上跑10公里的画面，也看得到我早上通常都是只有穿内裤，然后布鞋就在跑步机上面跑了。真的穿全装的时候跑步跟一般我平常在跑步的时候那个累感是差很多的。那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跑步的过程好了。其实呢，我穿全装一开始跑的时候呢，我会觉得没什么，就是这样子跑而已。然后当我跑到大概1公里的时候，发现不对，这个身体的热度怎么跟一般我平常跑步的时候差那么多，而且喘的也比较快。那当然啦，因为我身上穿的是起立服，所以会有一些毛啊什么的在我嘴巴前面这样一直挥，一直挥，一直动，这样跑起来真的很不舒服。而且这次呢，我觉得我装备还是需要再重新的去配置一下，因为我胸前的时候通常会放着我的配枪，就是 NK23。当我在跑的时候，它就会一直晃，一直晃，一直晃，因为我穿的是 H 带，它不是战术背心，然后一直打到我胸部，我真的是非常痛。你越跑越快呢，打越痛，然后你会受不了，手就会去。如果有在跑步的人就知道，如果手固定在一个地方，跟手再去做一个晃的动作，固定在一个地方，真的是会被消耗掉你的体力。那当我跑到差不多1公里的时候，想说，不对，身体已经不是像平常跑步那样子这么的轻松。但是我在想说算了，先给它撑完好了。于是我就多少有点降速，原本是10，然后降到了8.5，然后慢慢的撑完了3公里之后，我就已经有点想要放弃的念头，就说对，我现在全装3公里跑完，应该可以吊打很多人了吧？可是我今天的重点不是这个，今天重点是要对自己负责，对自己的愿望去实现。所以呢，我还是咬牙再撑，想说，那我再跑到5公里好了。所以呢，我就决定还是继续跑。但跑到5公里的过程当中，我真的觉得发现不对，我不行了，好像真的还蛮累的，跟一般的跑步真的不一样。所以中间有一段呢，我是用快走的方式，到后面的话，我再开始慢慢的跑回来。那就这样子死撑硬撑的撑到5公里了。然后这时候老婆看到我觉得真的还蛮累的，问我说要不要休息，还是这一次就这样子就算了。后面想想不对啊，我都已经跑完5公里了，好歹10公里100分嘛，那至少也要60分及格通过啊。所以我又硬撑，把它撑到了6公里左右。那撑到6公里的时候呢，我想说，好像就是这样子。虽然很累，但是有机会可以把它撑过去。所以我还是一样边跑边走，累的时候就用快走的，想办法去完成。其实中间呢，我真的是一直在心里面真的是天人交战，一边是恶魔的我，一边是天使的我。恶魔的我就说，你都已经跑完6公里啦，100分你也达到了60分及格边缘了，可以交代了啦，好了啦，去休息了。但是天使的我就说，请你要对你自己负责，一定要把这个全程跑完，不然会被人家跨水洗。
笑。在心里面这种天人交战、天使与恶魔的对话当中呢，最后我选择了继续给他跑完，所以呢，我死撑硬撑的。一直跑，一直走，一直跑，一直走，终于来到了7公里。到了7公里呢，我发现我的心境完全不同了，直接升华了。当然啦，放弃的念头还是有，但是7公里呢，我的坚持的念头已经变得更加的强大一点了。为什么呢？因为我这样想说，我都已经跑到7公里了，刚刚前面3公里我都是用跑的完成，那剩下的3公里的话呢，就算再差，我也是可以用走的把它完成。所以呢，我就继续给它边走边跑，虽然过程很累，然后而且很热，但是我还是要把它完成。所以我就这样子边跑边走，苟延残喘的来到了8公里。那为什么我今天只有跑到8点多公里呢？其实一个原因很简单，就是时间。因为我开始跑的时候呢是晚上的10点40分左右，再加个1小时10分钟、20分钟，就它会来到11点40、11点50。这时候呢，真的是我很怕吵到隔壁的邻居，而且我已经跑到8公里了。相信我，8公里。其实你的意志就非常坚定，因为只剩下2公里而已，前面的8公里就做到了，2公里真的不算什么。确定有这个毅力之后呢，我就想说，好，那我就直接就是休息了，所以我才跑到8点多公里左右而已。其实今天呢拍这部影片呢，也不是为了什么，主要是给自己挑战之外呢，也想要体验看看穿全装长跑会是什么样子的感觉。有这样子经验的，我觉得应该不多吧。那体验完这个之后呢，我看后面还有什么东西好玩的，我再拍给大家看。那先跟大家预告一下，如果这次疫情可以控制好的话，9月份我有一个更大的挑战要挑战自己。那如果你想知道什么的话，请按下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选择全部通知，到时候首播你就可以看得到了。好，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记得订阅、按赞、加分享。我是瓦哥，我们下次见喽，拜拜。